春节出行，大家吃过目的地找好了吗？2024年呢，我跟老顾同学去了20几座城市，吃到了很多从来没有吃过的美食。那这期视频呢，就跟大家来盘点一下哪些城市的美食给我们留下了深刻的印象。首先呢，不得不提一下潮汕地区，在这里呢，我们吃了牛腩饭、牛肉丸、蚝烙、生腌、卤鹅、猪肚粿条、沙嗲骨条、腐乳鸡翅、海鲜粥、海石花、糖葱薄饼，还有油甘汁，无一踩雷。虽然吃了这么多，但我印象最深刻的还是珠江美食街上的潮汕生腌配白粥。潮汕毒药果然名不虚传。我个人是比较推荐牛腩饭的，因为路上随便找了一家进去都觉得超好吃。另外呢，就是这个当地特色的油甘汁，就像它的广告语说的一样，3秒灰色，5秒回甘，真的就是可以喝出表情包的那种。大家去的话一定要尝试一下。第二呢，就要来提一下在糯叽叽界横扫一大片的台州。他们不是说嘛，有钱新荣记，没钱糯叽叽。所以我们在台州吃了很多的糯叽叽，有肉末炊饭、鳗鱼汤、温岭芡糕、海苔饼、蛋清羊尾、虾泡、麦虾面、炒绿豆面、鸡蛋麻糍、牛奶八宝饭、核桃条蛋三色糕、食饼筒、桃胡记。然后温岭芡糕呢，我们前后一共吃了3家不同的店，发现想要好吃的还是要不戴手套，纯手工制作的，哪怕沾了一点汗味也是可以的。而且他们芡糕分量还是很大的，我们经常是2个人买一个，然后这样切开来吃，你们看是不是很有食欲啊？那对我而言，印象比较深刻之一的呢，就是海苔饼，因为它开在紫阳街这种商业街上，我一开始是不以为然的。当我尝了第一口以后，哇哦，终于理解为什么人家都是几桶几桶的拎回家了。还有一个呢，就是鳗鱼汤，我初喝的时候感觉像抹布水一样，但是后面放了辣跟醋以后，就越喝越上头，越喝越上头。不知道大家是不是跟我们一样，在一个地方吃到美食呢，就很想打包回家跟父母分享。但是爸妈经常吐槽冰箱里东西实在太多了，味道都串味了，美味程度直线打折。正好最近美的线下有活动，我和老公还去看了看。现在的冰箱都这么高科技了，这台味精1周鲜冰箱可以自动识别肉类，调节温度，味精7天不冻住，保持食材原鲜。还有这个脉冲净化仓，不能加热的食材可以放进去快速除菌。冰箱装不下的话，这台美的无霜网冷柜速冻恒温不结霜，很适合囤货，以后就可以放心给爸妈寄旅途中的美食了。那我们就接着盘点其他的城市美食吧。第3呢，我们就要来聊一聊关于吃辣让我们印象深刻的2座城市。一个呢就是衢州，我们在衢州一共吃了鸭头、鸭掌、衢州烤饼，还有水晶糕，还有芋头粽子。对，然后我的感受就是，如果你是个爱吃辣的人，又想移居浙江的话，那衢州真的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水晶糕的话一定要喝一下，我觉得女孩子一定会喜欢的那种冰冰凉凉又 QQ 的口感。然后这边的粽子真的也是各式各样的，五花八门，各种馅都有的。那另一座呢，当然就是江西景德镇。我们在这边吃了皮蛋肉饼汤、冷粉、牛骨粉，还有碱水粑。你在这个地方点微微辣都会被自己辣哭的。对，然后连隔壁做重庆的朋友都觉得好辣。皮蛋肉饼汤呢，你乍一听会觉得有点黑暗，但是一旦你联想到皮蛋瘦肉粥的味道，就会觉得它非常合理，而且味道真的很惊艳。第4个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山东的海边，我们主要是去了烟台和青岛。在烟台我们吃了传说中的正宗鲁菜，九转大肠、3鲜焖子、鱼肉打卤面、扒虾灌浆包、木瓶烧烤等等。说到印象最深刻的，那肯定是那一份108块钱的九转大肠。大家都说里面的口味酸甜苦辣咸很丰富的，但是我们还是觉得甜味会重一点。在青岛呢，我们则吃了蒸汽海鲜、海肠捞饭、海胆饺子、鲅鱼水饺、青岛大虾、干炒鸡，也喝了百花蛇炒水、崂山可乐。在青岛吃海鲜呢，第一感觉就是觉得有点贵，68一只的青岛大虾，8块钱1颗的海胆饺子，贵是真的蛮贵的，但味道真的是绝绝子。我现在我也想吃。另外呢，我个人比较推荐的还有一个是海肠捞饭，Q 弹的海肠，脆脆的鱼子，鲜香的汤汁，再搭配香喷喷的白米饭，我现在就想来一口。当然还有一个东西也是一绝，叫做百花蛇炒水，味道像臭凉席一样。我是觉得还好，但是确实也是蛮神奇的，所以大家一定也要去尝试一下。最后我们2个再各自推荐一座城市吧。那我就要推荐成都，他们除了把麻辣口做得好吃以外，竟然把咸甜口也做得这么好吃。这一顿早餐呢，我吃了甜水面、沈塘水饺、玄子凉粉、红糖凉糕、冰醉豆腐花，哪一道都很推荐，没有踩雷的。
我是会为了这个早餐再去一趟成都的。作为一个碳水星人，那我就要拿出西安来应战了。biang biang 面、肉夹馍、牛肉泡馍、油茶麻花、赠糕，每一样都很好吃。biang biang 面跟裤带一样宽，2个人吃一碗都吃不完，配上大蒜更是一绝。原来好吃的肉夹馍，它的饼是酥脆的，肥瘦相间的肉馅是要淋上汤汁的，一口下去吃的我满嘴流油。光是这2样东西都值得我再去一趟西安。2024大家都去到了哪些城市，吃到了哪些让人难忘的美食呢？也可以在评论区跟我们分享哦。新的一年，让我们一起来告别口感柴柴的冷冻肉，不管是在家中还是在旅途中，都能够开心的享受美食。好了，本期内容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